现在这一双科比8呢，它也算是特殊配色的第3个配色，因为之前是出了黑鸭子，然后还有绿色的，然后目前就出了这一双黄色的。那么还剩下哪一个配色没出呢？还剩下一个白色的配色没出。等白色的配色出了之后，那么就4个配色基本就已经齐全了，在科比8这个系列上面。那我们今天就先看一下这一双黄色的，也是GX工厂最新出的一个配色。GX这个工厂，它最让人喜欢的一点就是它舍得下成本，它的用料是用的比较足的，所以你可以在它成品的鞋子上面看得出，它整个版型是比较修长，而且它不臃肿，特别是它的一个鞋口这个位置，它的一个收口是收得非常的好，而且它整双鞋子你看下来它是很干净，没有溢胶，也没有多余的线头。